第4节吗？怎么还只有比分？你换什么照片？进城也得分王。他们应该满的吧？
号称169都不如哎。啊？你看那个169都上次回来这个，好可怜哦。他应该跟我去听演讲的。他没题目了。第15分，第15分，1分多少？到时候1分了，17分了，1分17秒，对。差不多。15分，但1分钟怎么拿15分？好啊。准备好了。哦！哎，不好意思，闪电。对，反正剩1分钟了。是不会。终于出来是不是？终于1分钟，1分钟。1分钟了。你不是还有罚球？我不知道。哦，一定要帮你录一下。可是出国人在上面，1分钟75分容易吗？我有点担心。干什么？在吃摸鱼哦。剩1分钟，剩1分钟了。叫你做吗？没有。阿公，我问你哦，1分钟内输15分容易吗？16分容易吗？要刷新4球。哦，有4分。拍完传给我。哎，不会。干嘛？我把它做特辑。
真的很坏。加我们给国语都会秀，干。苏博宇要球啦！12秒内如果苏博宇没有碰到球，他上场没有移动。最后1秒碰到球了。